嘿呀，两个的老妹不知呀笨嘞，哎呀，你家穷穷打麦根呐，嘿呀，一样啊东西呀总没有嘞，哎呀，都有啊大包两个人呐，嘿呀，他们那两个老老的嘞。你们那很大嘞，我不会来。哎呀，我们那东大嘞，真正啊大嘞。哎呀，你们那两个走过北来。哎呀，恁那呀眼真那家到底嘞，真白呀红花干不醉呀。哎呀，我同啊老啊真装对嘞，我们那个背干我醉呀。嘿呀，原来那老二啊，我老五嘞，哎呀，得下的心啊，那味道有啊。嘿呀，你讲啊大蛮呐是可以嘞，哎呀，右边那这个啊皮包骨啊。嘿呀，恁那呀两个嘞，恁跟那笨嘞。哎呀，我们那有情啊，你两真呐。哎呀，我同啊老妹啦，真装啊大嘞。打个手臂给你问来。哎呀，恁那个嘞，这样啊来讲也不好啊。哎呀，有时呀到你呀真装对嘞，乖哥啊哥啊嘞，哎，赶来呀没当没有哦。总讲那你们那是公婆嘞，哎呀，问你的仔女呀有几个啊？嘿呀，老二的身体呀人眼大嘞，哎呀，喊他的就是啊永远做啊。嘿呀，我同啊老妹感情啊真嘞。这你啊两个嘞莫来生呐！嘿呀，我们那话菜嘞乌路啊过嘞，管他有灯啊没有灯啊！哎呀，莫讲啊老二得跟来嘞，两毛这个好人在啊！哎呀，不得那你啊那观众干嘞，头发光光主人来啊！哎呀，表妹那打扮那是可以嘞，哎呀，奶的那老妹呀，你也是呀。嘿呀，那天那我见那大见马嘞，哎呀，一年那到夜啊不敢去啊。嘿呀，恁那呀两个嘞公光啊蛋嘞，莫来呀公园啊抓白山啊！嘿呀，有人啊来了，你用啊买嘞，从来啊不见了买个蛋啊！哎呀，做在那我刀啊，你家过嘞。一张啊板凳都没有做啊！哎呀，用的呀真有啊，无路过嘞！
嘿呀，两个的老妹不加本嘞，呀，你家种种大麦根呐，嘿呀，一样东西呀种麦